教你一个止咳化痰的好方法：萝卜止咳汤。食材：白萝卜1根，葱白6根，一定要选用带葱须的，葱须有驱风散寒、杀菌消炎的功效。制作步骤：将萝卜洗净、削皮、切块，葱白洗净、切段。锅中放萝卜，倒入3碗水，将萝卜煮熟后放入葱白，中小火煮至锅中只剩1碗水，趁温热就可以喝了。萝卜止咳汤，清热去火，润肺化痰，快来试试吧！欢迎订阅金菩提宗师 YouTube 频道。